右转，然后向左转。向左转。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10公里。通过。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50公里，350公尺。200公尺。100公尺。50公尺。通过。
路处继续靠右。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50公里，250公尺。超速100公尺。在400公尺处，超速继续靠右，通过。岔路处继续靠右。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前方有测速照相，限速50公里。350公尺。超速200公尺。100公尺。超速。龟山区外侧路西向，经节点开始，请保持依据。
前方有固定测速照相，科技执法路段，限速10公里，你已超速，250公尺。100公尺，100公尺。往西50公尺，50公尺。向左转，通过。
设自己想要的一个结果，比如我想要什么东西，我想成为有钱人，这都可以啊。但是这个目标呢，要尽可能的明确，不要模糊。就比如说，我想考上大学，这就不太好，而是我想考上哪个大学。这就比较好一点，是吧？你要能够设想到当时那个场景，你考上大学那个场景啊。那有一些不切实际的想法也是可以的，但是你提到不切实际这几个字，就说明你没有心，知道吗？这个是其实在第二步中非常重要的。我先讲第一步啊。比如说你要成为有钱人的话，最好也设定一个钱数，对不对？有钱人目标容易太笼统了。什么样的有钱人目标？如果这个世界不知道的话，他没有办法给你展示，而且你成没成功，你自己都没有办法验证的。如果自己也深信不疑的话，那一定是很符合我现在状态的，就不会是不符合实际状况的。对，所以你的目标最好不要设太远嘛，就这个意思啊。那么在这一点中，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你这个目标不能是一个愿望。就是说，我想成为有钱人，这样的目标是不可以的。如果能成为有钱人就好了，这样的目标是不可以的。一定要深信不疑的那种目标，就是我就是要成为有钱人，明确、准确、深信不疑。我就是要找到什么样的目标，我就要考到什么学校去，明确啊。为什么不能是个愿望？就是因为愿望就说明你心里是不相信它能够实现，而这种不相信能够实现它无效还好，关键是心理法则。我刚才已经说了，你只要不相信，它就会把这个更糟的结果给你带来。所以你如果没有打心底相信你会成为有钱人，你会直接成为穷人，是这样的。危险，特别的危险。还有一点呢，非常重要啊，这是大部分人无法实现吸引力法则的原因，就是吸引力法则这个设定的目标啊，它是忽视所有副词的。比如说，我想成为一个非常非常有钱的人，这个非常非常是无效的。同样，我不想得病，这是不行的，不会被忽略掉。啊，不是副词嘛，会被忽略掉。越不想得病，越得病的原因就在这里。那我可以说我想身体健康。可以，没有问题。最重要的就在这个地方，心理法则是不接受否定形态的，他所关注的是里边的这个主体啊。所以你想成为有钱人，就不能说我不想成为穷人啊。为了防止这种情况的出现，大家一定注意，就是你想法中就不能有负面的词，就是不能有病啊这样词出现，这啊灾难就不行。直接希望世界和平，不能说没有灾难。对，就积极正面啊，所以切记不要有负面词汇啊。还有一点非常重要，就是千万不要有负面情绪啊。负面情绪会吸引来负面情绪，我就想他死，这也是不行的，这是负面情绪。而且根本上吸引力法则叫吸引力法则，它是对内的，只对你自己起作用。所以你想他死，结果是谁死就不一定了，这就会反噬，你知道吗？所以不要轻易的诅咒别人。吸引法则不是干这个用的。那么在第一步设定好目标之后，第二步就是相信自己已经有了，已经做到了，已经实现，只是这个目标现在还不在你的手里。什么意思？就好像你要相信自己已经中了500万，但是500万现在在银行放着呢，你随时可以去取，是这样一种状态，还不在你手里，但是你坚信这已经是你了，坚信了吗？那去不去取呢？不着急，不着急啊，千万不要着急啊！到时候他会自己来的，你要把它从银行里吸引来，不是你自己去取。前方有定测速照相，限速10公里，你要对自己超速400公尺，350公尺。不然的话就不会起作用。其实有很多人在无意识形态下让这个吸引力法则失效了，就是他们都很自卑。自卑这个东西是出于潜意识，不是出于意识。你在意识层面可以装作自己很自信，但是自卑是在骨子里的。而吸引力法则看了就是你骨子里这个东西。所以你表面上再说自己会成功，如果内心是自卑的话，那你同样是不会成功的。那么怎么才能解除自卑呢？其实说难也不难，自卑往往来自于经历。你可能失败过很多次，你就会自卑；你可能生活条件不好，你就会自卑。你只要忘记这些经历就可以了，一切从零开始，就不再有自卑。当然忘记可能是另一个难题了，但是你要想成功的话，必须忘记这些东西。你觉得我是自卑还是自信？自信啊，你很容易忘记，你懂吗？很多成功人士根本就不记得自己有那么多失败，完全不记得。他们说出了以前的失败，都拿出来吹嘘啊，都干这个，他们成功200公尺。那么只有消除了自卑之后，你才会真正的开始相信自己有可能成功，自己有可能自己已经成功了。那么其实有一个方法可以验证你的潜意识是不是真的相信自己已经成功了，就是当你真的信的时候，你会真的发自心底的开心舒服。但如果不是真的信的话，你会有各种违和感。说啊，我有钱了，我真的有钱了，但是你骨子里会觉得有违和感。
这好像已经做魔术节了，这叫真的信了。这不像传销一样吗？我跟你讲，吸引力法则之所以被，不就是营造一个自己已经有钱了的假象，然后去吸？这是宇宙运载的基本法则，看你怎么去用它。有些人把它用在好的地方，有些人把它用在不好的地方。它能力太强大了，所以可以用在各种各样的地方，就比如像原子弹一样，你可以用在终止战争，你可以用在发起战争。刀也是这样的，火也是这样，都是这样的。能力强大的东西都有这个问题，能够产生问题才说明它有效。不是说传销没有问题啊，那是他自己的问题。但是这个吸引力法则是有效的。原来他们都会用。都会用，但是有很多人只是听别人这么说，自己用的时候呢，可能会有一些各种各样的问题存在，而到最后就开始怀疑自己有什么问题了，那就会出现问题。那有很多有钱人也不过那么奢靡的生活呀，他还是会把钱吸引来啊。不是一定要过奢靡的生活，你想要什么样的生活，你的生活就会变成什么样的。不是所有人都想要过奢靡的生活的嘛，对吧？你不就不是？你想象就是坐在这样的生活，那就是这样的生活，对不对？我是这样想，对，就这么想，有多惨？我给他翻转吗，若文？大家解释一下，为什么你信了，它就会实现，会有这样吸引力的效果？其实这可以用2个理论来解释啊。一个呢就是物以类聚，我刚才已经说了嘛，你只有信了，你已经试了，你已经有了，这样的生活才会真的靠近你。类聚，你不信的话，你还是原先那个状态，那就不是一类了。不是一类，它不会吸引过来啊。还有一个理论可以解释，就是我们前2天刚刚讲双缝干涉实验。这个实验里面说，解释双缝干涉有一个可能性，就是时间根本就是不存在的，就是过去、未来其实都是现在。所以你现在的状态是决定你未来的状态。你已经是了，那你未来就是了，就这个道理。所以你可以从现在开始改变未来，也可以改变过去。我们以前在组织还是在会议里面讲过，就说祈愿的时候就不能说我希望怎么怎么样，一定要说我已经怎么怎么样了。哎，直播的时候，直播的时候说的好吧？啊，只有这样才能真的实现。啊，你已经打心底里相信了，已经告诉佛祖不用再给我钱了，我已经有了，这才行啊。目的地即在不您的用，右手边。我跟你讲，不用不会被删除掉。不用啊。用，这是第2步了。那么吸引力法则的第3步呢，就是取得你的成果就完了。但是取得成果之前呢，需要等待一段时间，它是要慢慢吸引过来的。你这个结果越远，吸的时间就会越长。那有什么快速吸引的办法？有，接下来呢，我给大家介绍吸引力法则的一些技巧，能够帮你放大这个效果。那么吸引力法则的第1个技巧呢，就是要训练自己能够瞬间转移注意力的能力。啊，我刚才说了，任何不好的想法，任何抑郁的情绪，都是从一点点的负面情绪开始的。我们怎么扼杀它？我不去想它的话，其实还是在想嘛。所以最好的方法就是立刻转移注意力。你把注意力集中在其他任何地方都可以。这和佛教里边的冥想其实是一回事。冥想就讲究什么？就是抛弃所有的烦恼，去想自己身体啊，去想自己的这种气啊，去想自己的这种升华的感觉。这样的话，你生活中就不再有烦恼了，这个负面情绪不会被扩大，而你想到美好的东西的话，你会越来越美好，生活越来越幸福。那么这种转移注意力的能力啊，不是人生来都具备的，需要训练。你做到最后什么？就任何负面的情绪都不会对你产生影响。你脑子里总是有正面的情绪啊，美好的情绪，你的人生就是美好的啊。那么第2。
技巧呢，就是不要想太远啊，因为你的目标距离越远的话，时间就要花越长的时间。有很多人在这放弃，就是因为这当初。